艺人就是从政啊，你怎么看艺人从政这件事情？我觉得艺人从政最大的一个指标性就是金素媛。那你会也要得金美人还是金美人妹？真的讲出来，大虞美人 VS 鸡排妹得计，徐乃麟赞高金素梅质询有水准。我觉得这画面应该算是你众多敷衍里面真的有赚到钱的。不要这样讲，赚点小钱啊。啊，其实本业还是比较好了。奶哥徐乃麟27号出席自有拌面品牌输不起的一日店长活动，对于新产品定价300多元有信心，希望业绩突破上千万。如果说有人买不到你的拌面，然后暴怒，你要知道，他要是买不到我的拌面，买不到我的鸡汤，暴怒，我会跪下来谢谢他。然后就最近很多艺人就是从政啊，你怎么看艺人从政这件事？我觉得艺人从政最大的一个指标性就是金素媛。金素媛像拍电视剧、歌手，然后转型啊从政，我觉得他做的真的是不在话下。啊，每一次的质询啊，回答一些政治性的问题，我觉得他都相当有水准。那你会也要得金美人还是金美人妹？真的讲出来，我不在这个选区。假设我这年头都不回答假设性的问题。以前呢，我们总希望台湾啊都能够选出对台湾真正的未来，不管是国家人民啊未来都能够寄托的人。但是我们讲这么多年来，我们看到台湾的政治还是一片的混沌不清啊，一个人啊也没有什么能力啊去影响太多人。我们想就算了，我们还是回归家庭，好好的相妻教子。至于儿子徐新阳九月将和交往7年的女友宋瑞安举办婚礼，乃哥也透露了婚礼筹备状况哦。应该他们要去国外拍一拍照吧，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就在帮他们安排一些婚礼的东西啦，不管是现场的一些灯光音响啦。乐队啦，他们的礼服啊，哦，还有宴客的名单啊，等等，哎呀，很多啦，你也知道，前辈帮我女儿主持的，啊，对，新娘应该也是找他，因为我想说我们家一脉又相传的吧。宾客会很难调味的啦。还好啦，因为我们也不会请太多啦，哦，因为我的人际关系也没那么好，人脉也不广。